我们正在对假定是分水岭位置道路进行巡查，道路已前边提醒广大驾驶员出行注意安全。市公安交通管理局的民警刘律师，我正在路上撒盐除冰，保证车辆能够正常通行。我想对我的女儿说，爸爸不能陪你看第一个年了，也不能陪你看人生中的第一场大雪。爸爸不是一个合格的爸爸，爸爸对不起你。